3、2、1 ，Hello， Welcome to my channel， 我是雪怪，这是我的摄影师。我也没有过这么大的雪。网红的一周。疯狂滑！我都啊的时候发现都没有动，跟我看的节目《夏日宠乐店》里演的不一样。我回来啦！我又回来开始滑雪啦。